位于永靖省道旁的猪高水饺店，是一家经营超过30年的餐饮店。原本开在永靖的闹区永安街上，由朱姓与高姓夫妇所经营。后来因租约到期，搬迁到店家在五福村的自宅继续经营。店内的空间不大，陈设简单而简洁明亮。用餐区与料理区隔着一道铝门，在这里可以看到店家的料理过程，让用餐的人感到安心。他们家的水饺吃起来皮薄软嫩，内馅甘甜又滑嫩，味道十足。虽然店面位置偏僻一些，料理的好风味仍吸引许多忠实的老顾客，愿意多走一些路，继续旧与新知来捧场。朋友们，如果有来到永靖或田尾，不妨来尝尝猪高水饺店料理的好风味哦。